狗死了，狗死了，什么狗死了？有人说这个脖子坏的狗死了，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？这个狗救回来大概得有1个来月了吧，1个多月了，现在搁长春医院救治呢，离我这有点远，来回开车得200多公里，所以说吧，就一直没录它。因为最近不救回来一个大长毛子嘛，就给它放到长春这边去安置了，还在医院住院呢，看看恢复啊。这是大动脉还有气管都露出来了，再看看现在。都长得挺好的，没死啊，人家能吃能喝的呢。什么狗死了，狗死了的，你们呐真能猜呀，看不着就狗死了。